27,000码超大容量的 Power Bank 可以充笔电，可以带上飞机。这一款 Vention 27,000码 Power Bank 你可以看看，你可能没有听过 Vention 这个品牌，但是你们可以到它的 Shopee 看，除了 Power Bank 还有各种 accessory， 比如 cable、charger、耳机、风扇等等。这些配件它是蛮厉害的。那今天要看的 Power Bank 是他们主打高性能的系列，型号叫做 FKG-0。第一眼看到它，你会觉得哇，这个 Power Bank 的气场有点不一样。它的体积大概比一罐汽水稍微大一点，握起来呢是比较扎实的。外观是 PC 加 ABS 防火材质。它还内建了一个 TFT 智能显示屏，它可以显示剩余电量、预计充满时间、功率、电池温度、电池健康，还有表情 emotions， 笑一笑给你看。这点真的挺加分的。它的显示屏呢会比很多的 Power Bank 都还要大，看过去呢就更加高科技。而且它还内置了一条 Type-C 线，除了可以直接拿来充电，不用再带额外的线，它还可以当手绳用，提着出门很方便。性能强不强？第一，我们可以看它提供了多少接口数量，它总共是有3个输出接口，一个内置 USB-C 的 cable C1， 一个 USB-C2 接口，一个 USB-A 接口。那充电规格就是性能的关键。第一，它是否有支持高功率输出？第二，它支持了哪些充电协议？快充和充电协议都是紧紧相连的。USB-C1 最高支持140瓦的输出功率，这个是基于 PD 3.1协议实现的，所以你要是用 MacBook Pro、Windows 笔电，这个功率都能够输出到。USB-C2 最高100瓦的输出 ，USB-A 最高60瓦的输出，所以它是可以同时为3台设备供电的，比如你笔电加手机加相机一起充都 OK。2个 USB-C 接口同时输出，它们各自都可以达到100瓦的输出，综合功率可以达到200瓦，这还是很强的。C1 加 A 也可以达到160瓦，但是要注意哦，如果是 C2 加 A 同时输出，总功率就会掉到24瓦左右。所以呢，就尽量选择 C1 的接口来充电。3个接口同时用的话呢，它最多也只能做到124瓦的综合输出功率。讲完输出，我们看回血速度。Power Bank 本身的回血，我们都可以通过其中一个 Type-C 接口来充电，它们最高都支持100瓦的输入。充电时间呢，大概是2小时左右。27,000码的电池2小时灌满，其实还是很快的。那很多人会问，它能不能给我的手机快充？那你们就要看看这3个接口的充电协议。看不懂不用紧，我这里简单说明白。它可以兼容市面上大多数品牌的快充协议。笔电的部分 ，MacBook 和 Windows 笔电都可以支持。手机方面 ，Apple、Google、小米、Vivo、OPPO、Realme、OnePlus、Samsung、华为、Honor， 他们都可以根据指定的充电协议来达到快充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很多手机品牌的私有协议，像是 OPPO、Realme 的 Super VOOC。Honor 的超级快充，虽然它们都可以触发，但是不一定是和手机原装充电器的功率一样快。因为像是 OPPO、Realme 一般都是用它们都有的 QC 3.0 协议，理论上呢最高36瓦的功率。比如 Realme GT7 Pro 明明可以支持120瓦，但实际充电只有32瓦。而 Find X9 Pro 有支持55瓦的 PD， 实际充电呢有44瓦的功率，所以呢就不要惊讶，因为双方要有支持相同的协议，它们才可以打通。我测试了几款设备，你们都可以看看它们最高功率可以达到多少。比如我的 Honor Magic Pro 14 95瓦 ，MacBook Air 68瓦，iPhone 17 Pro Max 38瓦，Samsung Galaxy Z Fold 7 18瓦，OPPO Find X9 Pro 44瓦，Realme GT7 Pro 32瓦。Pocket 3 33瓦，一般上在低电量的时候才可以达到最高的充电功率，这一点你们要注意。所以这一款 Power Bank 是比较适合有 laptop 又有手机，需要同时进行充电的用户。我出门办公的时候呢，就会用它来充我的 Honor MagicBook Arc 14，还有 iPhone 17 Pro Max 啦。比较多人关心的就是27,000码这么大，可以带上飞机没有的哦。这一款 Vention 27,000码 Power Bank 通过了多项国际安全认证，比如 CE 和 FC 认证，还有 RoHS 环保认证。27,000码等同于 99.9 瓦hour。根据国际航空标准呢，没有超过100瓦hour是不需要报备就可以带上飞机的。但是某些航空公司他们可能看不懂，在他们的条规里面呢是写着2万码或者99.9瓦hour，
但其实2万码大约只等于74瓦hour，所以这里的单位计算呢是有误导的。但是 Vention 这一款 Power Bank 很聪明，它没有写27000码在它的机身上，而是直接写99.9瓦hour。所以这样子呢，安检人员就可以一看就明白，不容易误会，就可以顺利的带上飞机啦。不过你们也要注意，如果你是打算带去中国用，有打算搭中国境内航班的飞机，就建议你选择有3C 认证的 Power Bank， 因为那边现在查的比较严。没有3C 认证 ，No。说回去这一款 Power Bank， 根据 Vention 自己的 Laptops， 经过500次的充电循环，还可以超过88%的电池健康，它还有高达9种的保护功能。简单讲，这一台 Power Bank 没有那么容易炸，这样子呢就可以确保我们的设备安全的充电，还有避免各种危险情况发生，像是在飞机上自燃的事件，还是非常恐怖的。它的重量是在576克左右，讲没有负担都是骗你的。不过对比 Vention 之前同样是27000码的 Power Bank， 它的重量呢是减轻了一些。一般上呢带出门我都会放在背包里，又或者放在桌子上来使用。这些场景下使用呢都是没有问题的，而且值得一提的是，它有附送收纳袋，这样子呢就可以进一步保护整个机身。我很多 Power Bank 都是没有放在收纳袋，基本都是变成了战损版。它还有附送一个240瓦 C2C 的 cable， 这是很多品牌都没有给的。它 quality 很不错，是那种尼龙编织外层的材质，比较耐用和坚固。总的来说，如果你正在找一台高性能大容量的 Power Bank， 可以为你的笔电快充，可以同时为3个设备供电 ，Vention 27000码 Power Bank 绝对可以考虑看看。目前呢，我在设备看到不超过300块就可以拿下，对比同价位来说，它的性价比还是挺高的。有兴趣购买可以点击下方的链接。我是Min，我们下部视频见。